小事，今天是说走就走。下一局有飞宇7杯，还有4个小时，我特别的困。姐姐，我来啦！好热呀，要是能吹空调就好了。好热呀，风宝我来了！不是，这个空调为什么我走到哪儿它吹到哪儿？人推人动啊！原来是潮红客餐厅共享空调2的 AI 人感雷达智慧眼科技，一人吹，风随人动，人际丰柔，特别舒服，特别适合在客厅这种大空间用。肉级还能吹出负负极负氧离子，吹出来的空气实上把烂还好。防腐空调你真是懂人了呀！送我家，我白嫖1台。外机精工品质，防锈防腐防控，怪不得长虹空调改承诺10年免费包修。行了，我要换个衣服开始战斗了。